好，对，好，再来多两个人，一组，选择。功夫的表演的这么辛苦，然后其实看得出来下了很多功，但是这个东西真的是一个很不热门的东西，不热门的讲就是很难去谋取分数的东西。没想到咱们功夫小皇帝他口一整套架势十足的武术表演，在仔仔眼里面竟然是个冷门才艺，哎呀，我好惨啊！下次可以再换别的表演，我就更期待。下次你就跳舞就好了。他很会跳舞吗？超厉害！拜托你应该来一下。哎，来一下，搞不好就对对，搞不好就保留。怎么样？来，你留着。还有这种事？哎呀，这个算是 OK 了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接下来的其实都很难选择。但是我有一个疑惑，心目中一直有个疑惑，就是很想请这四位出来一下。四位初恋 ？F 是啊 ，F 是 ，F 是啊。好，不是老师对你们有成见，是老师就是想问问。Jerry 单独，单独。可不可以告诉老师为什么就是在表演的时候你一直摆着臭脸？不是，没有。有，刚刚你有臭脸。有。因为你们现在是言承旭的方式在讲话。我的心情就是很不爽，所以我脸很臭。为什么是不爽？我觉得本妹子抢我的风采。本妹子，对，那本妹子你出来一下。我为什么你们两个就是不合吗？会不合吗？还是怎么样？因为我身材太强壮了。因为发觉他也常常不爽嘛，就常常脸臭。每次我们在练舞或是去上通告的时候，他脸都一直很臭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很臭啊，就不知道臭什么。而且我们在演戏的时候，他也是脸一直很臭。他粉丝超多的，你怕不怕？对啊，他们很臭。但是我相信他们粉丝爱我的肌肉。开始在分化了，对。那朱教练，朱教练可以出来跳。朱教练，最近就是瘦身有成啊。瘦身。朱孝天在电视前哭啊！最近就是有在运动啊，有啊，就好，整个人变比较白，也比较健康一点。还好跟他们一起，跟他们一起，跟我一起去健身。哦，我还以为孝天跟本妹子是最不合的，因为你们两个是。原来是这个样子啊！那个白衣，我想问你一下，仔仔，问一下仔仔，你凭什么叫仔仔？凭什么？你可不可以告诉我，你这套衣服跟打扮哪一点像仔仔周瑜？我觉得我没有一个地方是不像的。怎么说？例如，我的笑容还有我讲话的方式。你再说一遍，我有可能会淘汰个人哦。没有，我们是团体，可是不是单飞。什么单飞？这个我要帮他反驳一下，什么单飞啊？这个明明就是个人唱片嘛，对不对？请不要叫他仔仔，请叫我周渝民。哦。好。那你觉得他表演是有臭脸吗？没有，我最近一直假装跟他很好。假装跟谁很好？跟这个臭脸的很好。为什么？因为绯闻太多了，我想要让自己有正面一点的新闻，所以我包容他臭脸。那你怎么看仔仔单飞？我觉得祝他一路顺风。也没有想要他回来的感觉，是不是？好。
那这组里面，你有想要淘汰哪一位吗？我这一组里面，我觉得人现在实在剩的太多了。不然这一组留在，既然他们没有这么想要留在台上这么久，要不然就都回去休息好不好？狂欢了，yeah. 好啦好啦，辛苦了啦。还不是让了让了，这样可以了。对，还有一个，还有一组。好，还有一位魔术阿美。刚刚有一个险些啊，他口刚刚是武功的部分。最后一个，好吧，我来淘汰一下啦。好，他吗？对。即刻回来，不服输的瑶瑶要带来超爆笑的加分舞蹈，千万不要错过啦！为了赢得仔仔的芳心，美妹批评学妹毫不留情。最后一个，好吧，我来淘汰一下啦。好，他吗？对。你的魔。瑶瑶，亏你好意思说我啊，要靠跳舞来加分，我看这只会更坚定仔仔想要淘汰你的决心啊。他最爱哭了，对吧？OK， 来，我来解释一下，让大家都可以觉得很合理。你的魔术表演的非常好，很棒，很棒。但是我刚才前面有表演魔术，对不对？他的那个棒盖住我的风头了。原来你自己心里不是很舒服，我是要呼应你。但是你表演的太强烈了，我觉得你有真正的魔术师的架势，然后就把我这个二流的就挤掉了。仔仔，看你犯了来宾的大题啊！这一套魔术表演不是摆明要给仔仔难看吗？我只能说你实在太不识相了，这下子面临淘汰的命运，我看你也怨不得别人。所以真可惜啊，我因为错了，人还是有那种私心啊，会想到他的。我想说要帮就是周渝民老师的新专辑，说要变个魔术。瑶瑶，你什么时候变这么狗腿啊？与其说这么多，不如先买个实证专辑还比较实在。要演戏啊？怎么办？还是淘汰他吗？还是你也还有其他选项？其他没什么，我也会跳舞啊。刚跳的不好啊，确定刚才是加分？唱歌，太早了。唱歌啊！我怕下一集他唱歌，下一集也被坑掉了。要不然这样好了啦，你要不要请他们就是七个同学自己去商量哪一个是该被淘汰？淘汰两个，好不好？谢谢。我们现在呢就开始，因为现在很难抉择。周渝民老师呢，他。因为他不忍心看到妹妹这样子，就交给你们自己自相残杀，好不好？加油！好，现在呢，你们每个人呢，都选出你们认为他应该被淘汰，在这七个人当中。淘汰规则说明：妹妹必须要互相写出今天表演最差的一位，得票最高的两位将会被淘汰掉呢。而剩下的七位妹妹，谁会惨遭出局呢？马上来看看大家最后的答案如何啦！好的，那现在呢，你们每人写下一个名字，认为他应该被淘汰，票数最高的那两位呢，就被淘汰，好不好？赶快写下。好的，妹，妹子，我看一下你写谁，我看一下，我要看你的，丫头。为什么？学姐，厉害。
你也会做鸡排？会做鸡排。你觉得他做鸡排不构成留下？好吃啊，我也很喜欢吃啊。然后呢？你为什么想淘汰他？就，哎呦，不要问我啦。你的丫头，你写谁？他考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的白马王子选他，所以我也觉得是他。哦。瑶瑶，你写谁？我写他考。你是 Taco， 因为你知道他虽然会武功，那武功可以救人，也可以杀人。哎、欸，有道理，很危险啊，对不对？会杀老公，很危险。小心你也是，他在你旁边。李子，第一个音唱的不准，第二个没有感情，第三个台风不稳。哇，真的，真的，专业的，专业的评审。我有听过他的歌曲，是音唱不准，不准。看一下 Taco， 你是谁啊？自己，他写这个恐怕晚上网友要骂你们写他的。好好的吧？没关系。为什么是自己？就觉得自己很冷门，很冷门的妹妹，所以对，有血有泪的一个感觉。我已经收回我刚才的那句话了。我觉得你的东西。就是表演的不错啊，可是后来的舞蹈已经你怕，你现在怕了？不是，他那个舞蹈太强了吧，我都做不到了，所以应该对自己有那个多一点信心。你先怕被波及，怕被波及，别害我。我们现在一起亮出答案板，三二一。Taco 驴子 ，Taco 丫头驴子，所以是驴子和 Taco 出击。Taco 和驴子两位可怜的学妹最后还是不敌学姐们老奸巨猾，惨遭淘汰啦。好了，接着进行是咱们告白时间，因为妹妹必须要在设定的场景中向仔仔告白，最后谁能获得她的芳心呢？赶快来看看啦。我们妹妹呢有机会在最后要选出一位而已，是你自己心目中最理想的那个情人，但这个阶段呢就是要演对手戏。可以吗？可以，这一首戏有不同的场景，然后做告白的演出，好不好？自由发挥。他们跟我告白，我跟他们告白。女生跟女生告白，因为你是白马王子啊。OK， 然后你就很随机的扬出难题。好不好？第一个出场的是瑶瑶先啦，瑶瑶。首先第一位登场的就是在第一阶段侥幸留下来的瑶瑶了，她将会与仔仔带来什么对手戏呢？马上来看一看。是表白有信心吗？那有哎。那你呢？是在厨房里哈。厨房哦。你想要选哪一个吗？健身房啊。健身房哦，你比较壮嘛。那健身房好不好？健身房，你知道要怎么做吗？嗯。那你也在健身房运动。OK， 好，好，好，准备。健身房里面，瑶瑶跟周雨明表白。Action！ 哎，举牙干嘛？瑶瑶在干嘛？举牙和牙。嘿，帅哥，一个人呐、啊。对。嗯